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的。韩版在19号正式开放了二转。说实话，个人是认为有点微妙。我会在影片最后提出这次的更新跟未来游戏的看法，各位也可以一起留言讨论。由于本次二转的篇幅相对较多，所以我会先讲其他更新资讯，最后再一次统整二转内容。首先是之前提到的传奇宠，造型就是副本或者野外的 BOSS Q 化版，会依据不同宠物增加角色的穿透、爆率、攻击、抗穿、抗爆、状态抵抗等，也可以在攻击时低几率触发，降低对手抗穿、抗爆、沉默等。总之就是课长们的新玩具，而之前的角色经验 buff 效果从原本的200等延伸到250等了。还没250人的朋友有福了，可预期下次更新会套用。然后老样子的各式 NPC 活动任务的装备跟家具，并更新了徽章 NPC 商人的贩售项目，以及界面跟 bug 的更新。这次韩版的二周年活动跟台版的一周年活动是雷同的，可喜可贺，我们终于同步了，不用再被各种名不符实的节庆活动或者旧活动来应付了。那接着我们来看本次重点，这次二转每个职业都有两个分期，那我会依照各职业的技能的最终等级来讨论。但因为本次韩版针对各职业的说明都异常简略，以及这期间都有可能因为玩家的反应不断调整技能，所以最后与台版发布的内容如果有所出入，请多多包涵。首先是战士，分期为狂战士跟晋级战士。单就这两个职业技能而言，狂战士本身我认为比较有优势，虽然技能上无特别出彩，但有个优秀的被动技能 PK 末盘低于 50% 的血量就直接增伤 20%， 外加大招敲下去送对方直接去排队。而晋级战士有个移出 buff 的神奇技能，看似很有用，但实质很鸡肋，玩到后期来说各职业 buff 影响幅度都不算太大了，反而都是比装备、雕刻品、伙伴、弹珠等玩家的氪金配件。还有那个废到笑的 buff 增加500防御力，你认真，各位有 follow 我之前的影片就知道，这游戏防御效益的递减是十分严重的。如果被动不是我解读错误，当玩家被打半条血了，只能回1000，60秒还只能发动一次。而你看看狂战士15秒就能一招回1000，60秒还可以用4次， buff 还可以额外增加 30% 的吸血量，我是不知道开发团队在想什么，希望只是我理解错误。再来是弓箭手，分期为驯兽潜行者跟神射手，这边比较无悬念，媚弓跟敏弓就选自己的系统继续延伸就好。潜行者的聚焦射击宠物可以降低对方 20% 的防御力，这点如果角色可以收益那还算不错，不过 CD 太长是缺点，可作为 PK 技能。而击杀命令强化宠物单位时间内的伤害，对于 PK 也是十分有帮助。潜行者的信物关于回血的部分不确定是直接回复 20% HP 还是药水量的 20%， 这点说明不太明确，如果是前者那就可以大幅提高宠物的生存机会，虽然 CD 实在长到哭，就是被动也算 buff 媚攻了，人物的能力可以映射给宠物，攻击力倒还好，但 40% 的防御力是非常多的，宠物栏位也变多了。另外韩版讨论区也有分享关于该职业的专属宠物与技能类型。以上听完听起来很美好，但在23号的韩版讨论区有人提到该版本的技能1跟2都被 nerf 了，所以到时候呈现的状况可能不是这样。神射手精准射击降防这招有点尴尬，说明上说可以堆叠，假设可以的话9秒放一次，45秒才能堆满， PK 在一般情况下最多30秒内就打完了，可能比较适合在突袭使用，平常倒是可以穿插在技能循环中来提升 DPS。 狂风之极 50% 的萎缩效果，你遇到了不要怕，只需要一瓶圣水就可以解决。好，下面一位 buff 部分有点尴尬，红字部分必须有一定的距离才能发动，但攻守开场部分没晕到或急退的话几乎就是近身战了，尤其 PK 场都会遇到人物漂移的状况，基本上算废技了。而被动对于敏捷就算普通吧，没特别出彩。整体来说弓箭手还是下去领500。魔法师分期为巫师跟术士，巫师魔法长矛，伤害说明看起来不错，但 CD 偏长，神秘庇佑可以造成晕级，增加输出空间，而且还是范围打击，刷怪跟 PK 必带了。而 buff 看似不错，但为了这个120秒的增幅少放一张攻击技能似乎不大划算，术士技能就表现平平了， buff 也挺鸡肋的。
这游戏木盲还是会自动打人啊，又不是会原地发呆，让人不解。而两者被动皆相同，可以感受到原厂的偷懒了。圣骑士分歧为英勇骑士跟守护骑士，英勇骑士的技能都没什么特色，被动来说圣骑多以敏或体为主，基本上也无用。守护骑士技能一刀两断，CD 短又有命中加成，配合 buff 50% 的集晕效果，感觉起来就很愉快。审判星云还可以降低对方速度，可以克制那些爱乱跑的玩家。 buff 除了自带晕以外，还可以免疫3次异常状态攻击， PK 开场就可以有避免被先手晕的手段了。被动就是个被动。雕刻师分歧为月光雕刻师跟星光雕刻师，这次算是强力的征服了。同名的月光雕刻师，月光十分强力，直接让对方沉默3秒，低星斩月，短 CD 以及技能高爆率加成，终于可以取代垃圾重击了。 Buff 在 PK 时极限堆高闪避的情况下，可以造成很强的单位 DPS。 被动前两者算还好，雕刻师本身爆率就很高了，而闪避虽然有机会可以降低对方防御，但发动几率太低，看看就好。星光雕刻师明显就是要你体验以魔法为主轴的玩法，但大部分雕刻师的装备属性都是以物理为主， buff 也不是常态，或者能大幅提高伤害，多数也只在 PK 会丢个落雷或者火山。即使被动自损 6% 的物攻，却也只能提供 6% 的魔攻。而且如果你要玩魔法性质的职业，我推荐你直接转职成法师或者炼金术士还比较爽快。炼金术士分歧为元素术士跟生物工程师。元素术士听起来挺威的，但技能没特别出彩，尤其一般玩家对于属性攻击都不会太重视。 Buff 提供 30% 的属性攻击力实在太微妙了，可能 PK 或者打针对才会端出来吧，而且属性触发的效果其实都不怎么样。生物工程师有降防降抗爆能力， Buff 也可以增加其他技能的伤害，而且被动加 5% 爆率，这点算不错的提升。枪骑兵分歧为龙骑士跟晋级骑士。龙骑士听名字就知道威武不凡了，龙爪跟龙卷风都是攻击后会再追加伤害，但说明不明确，不过只要知道很强大就好。尤其这个 buff 30% 的几率造成8秒的燃烧伤害，整体配合被动的攻击增幅，真的是越打越强。晋级骑士近身效果其实挺无言的，近战就是会贴身打，所以效果等于零，降低 30% 穿抗这点，由于游戏中很多计算方式不明确，所以先当作没看到， buffer 就很一般。而被动发动格挡只能说意义不明，因为这游戏没说格挡到底能做什么，是降低伤害还是使对方攻击无效，所以一样当作没看到。结论，这次二转其实如果要打分数，我只会给40分，整体来说 buff 时间都太长，除了 BK 以外意义都不大，而技能方面除了几个职业以外都没特别出彩，很像是为了应付而出的。尤其快捷栏位十分不足，如果你没有用额外的操作方式，多半挂网就只有5个技能可以选择，一招 buff 跟4个攻击技能来做搭配，魅攻可能必须再舍弃一招放二转 buff， 这点除非官方解决，不然就只能不断浪费时间开发技能而已，然后玩家也用不到。再来，没有属于二转的特色，这边没有属于二转特色是指专属大招跟人物的姿态改变，这点我觉得十分可惜。二转唯一有区别的就是人物的 ID 旁边多了一个图示，可以判别玩家目前的职业，除此以外就没有差异了。尤其能力值跟技能也没有因为二转有大幅的提升，让玩家有机会透过二转来越级打怪。然后各分歧职业的平衡，在我阅览各职业技能的时候就会有很明确的方向感，不会有左右为难的选择障碍，当然这是我自己的主观感觉，不代表其他人也是这么想。而且很明显玩家都会选择特别强的那一个，例如月光雕刻师、龙骑士、生物工程师等。目前韩版月光雕刻师跟龙骑士都是 T0 代表，感觉原厂很想做庞大的职业链，但明显开发能力不足。未来想法，目前原厂没有11、12月的开发计划，就我看来这游戏现阶段也无法玩出新花样了，只能继续用不同名目的氪金系统来提升玩家的能力，还是之后装备挖个洞可以多放一个词缀。之前我在直播中有举例，融资股氪金与非氪金之间在某些情况下可以依靠技术来弭平，或者决斗场也有提供公平 PK 模式，可以让玩家只针对职业特色来对决，而不是现阶段的氪金大乱斗。当然非氪长的我们也可以无视不参加就好。而装备属性方面也没有太多选择，除了暴击还是暴击，无法打出其他变化。职业跟装备的更换成本也很高，或是像是设定了仇恨值的设定，我却不知道何时会需要用到。另外举例，老游戏龙族拼图跟航海王都可以在极限的内容中开发出其他可能，
而月光雕刻师作为一款有小说背景支持的作品，却做得十分狭窄，原先有特色的雕刻职业跟世界观却没有完整呈现。而当初有特色的雕刻，最后的玩家选择也很统一。其实一款好游戏只要靠内容吸引玩家上线即可，而不是强迫玩家上线只为了挂网，然后永无止境的变等挂网。当然有些玩家很喜欢这种售后不理的游戏，但其实很多游戏都可以办到啦。以前玩其他游戏可以玩技能或配招，但这游戏也无法。我除了玩时装跟解任务以外，也没有其他事情可以做了。整体来说，虽然比其他换皮手游有特色，但游戏深度也略显不足。什么都有一点，但真的也只有一点。制作跟采集等生活技能都是点到为止，没有继续延伸。我其实算涉略大大小小游戏的人，但至今会让我回味的游戏还是那几款，可惜不会包含目前的月光就是。现在就只能食之无味弃之可惜的心态继续经营。虽然有玩家想要我去介绍天堂 W， 但通常玩家还是比较爱看课长氪金为主，还是让课长去娱乐大众就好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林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